来，我们很久没有讲课了啊，在我们讲课之前，接下来就是老板这接下来时间齁会非常的忙，接下来又要摆摊，然后为什么最近一直都没有拍影片出来，就是原因在于就是吃得太忙，没有办法就是分一些时间拍给大家这些影片给大家知道，但是说我们尽量抓时间嘛，好让大家可以去听课，好继续学习哦，好。那我们这一节课一样，就是说秉持着哦前面的课题，就是说个别说哦啊，这一次讲的就是天章哦，单别品种哦，我们就讲他们的怎么样去种哦，我目前种的情况是如何哦，大家下去了解一下。好、哦，好啊，接下来我们讲第一支就是比较简单的，就是说这个。草莓天章啊，我们草莓天章的话，对不对？现在就是当晚每次摆摊都会带出去，啊，因为这个目前的业夫量非常的庞大。为什么呢？业夫量非常庞大的原因在于，就是说，因为像这种，这个只要其实不用多大力，你看、哦、我就这样轻轻这样子，再见了啊，就掉下来了。或者是说我们摆摊的时候、哦、我们在移动的时候震动一下哈、哦，那其实东西就会掉下来。好、啊，这个就是说我们所称之为业夫，所以这个东西业夫，成功率其实达到99%啊，然后剩下那1%情况在于就是说他可能就只是说哦，他叶子坏掉了哦，没有办法业夫成功哦这样子，所以就是说草莓天章的业夫的几率极度高哈、哦、啊，所以就是说这个到每一个人的家里哦，正常的环境啊，我们正常都还是秉持着这个天章的话，一年四季。哦，我们就是说，一样都是一个礼拜浇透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的光的话，现在就是说，像之前的影片大家都可以看得到，就是我们现在都还是在遮网啊。在于天章什么时候开始可以接受阳光呢？就是说我们直晒光没有遮网的时候，让它直接接受直晒光的时候，时间在于就是说，应该会在10月中旬过后的时候，但是那时候也是要取决于晚上会不会降温。在南部如果晚上会降温完之后，对不对，我可能就会开始开网，所有的景天所有的天章哦，我们都会让它下去做直晒的动作、欸啊、然后重点是说，因为我天章是建议啦都不要去淋雨，因为有时候雨水比较脏的话，就是说吃雨水反而会变胖，但是说有时候就是说菌含量有时候太高的时候，它可能会有败根的疑虑在哦，这样子好、哦啊、其实说、哦、我们讲完这一颗草莓天章其实都很好种、啊、我们就是光取得刚刚好，他们的枝节就会这样长、啊、然后现在是刚好都是大部分的天章的开花季，所以他一定要抽一根花、啊、如果你就是你不想要看花，对不对，建议就是说剪到这边，剪到这个位置、哦、剪掉、哦、它自然这个地方就会干掉、哦、然后底下又会开始再长新的枝节出来，这样子、哦、好，第一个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哦，第二个就是说小爱心天章哦，这个就是说哦，不是有那种爱心天章哦，很红的那种啊，这个是小爱心，这是小小的那样有一个爱心状，然后接下来入秋冬之后，它后面的尾端的叶子它就会开始有深色起来，很像小海豹的一样感觉，但是说但是小爱心哦，它不是海豹，哎啊，这种的叶夫的几率其实又高达了，高达怎样？就是说。应该也是达到99了，因为99的原因在于就是说他们其实叶夫率都非常好孵的，非常好孵的哦，所以就是说一样就是说我们把一片叶子下来丢到旁边，它其实就是会长出来的。好，那我们台那个天章的叶夫的方式其实都可以参照之前的影片啊、哦、你怎么样去叶夫天章类的叶子，这样子哦，好，然后我们这个的话一样，这个一样，一年四季我们还是秉持一个礼拜浇一次哦啊，现在都是一样要遮光，其实现在其实大部分的所有的植物都是要做遮光，因为现在的阳光越来越强哦，好，全球暖化的现象的话，就是说有时候阳光你没有去遮，反而会让它就是有时候它的根系会烧掉，然后有时候它叶面一受伤它就很难恢复，这样子哦，这样子啊，那要一个礼拜浇一次啊、哦，然后这个动作都是一模一样，也不会下去改变哦。然后我们讲到这一颗，哎，这个是冰晶绿哦。然后这种的话，它们长的方式很像，就是跟旁边的草莓天章是一样的道理，可是它们就是枝节一直长，
长到一个高度之后，它就开始长分枝，就会非常多的小球。但是这个的光的话，就是要控制好，一样是我们都有做遮网的动作，可是光含量的话可以高一点的话，它们这个中间的枝节哦会比较密集哦啊，然后就是说它们的叶子会比较，就是说会在深。你原本的杆子上面，它贴附的程度会非常的紧，所以它不容易掉叶这样子。好，啊，一样就是我们就是一个礼拜浇一次。啊，叶敷的话，这个其实应该是在90%。其实说它这个叶敷一样，就是说算好敷，但是它有一定的失败率，就是怕你的叶子没拔好，因为他们有时候你固得很好的时候，它连接的支点比较紧，有时候你拔起来之后你没有拔好，它其实就是那一个叶子人就损坏掉了这样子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说由难至深哦，我们就是说来讲，好，这三只哦，第一个就是说也很多人喜欢养的，这个叫银枝软，哦，绿绿的啊，哦，胖胖的，哎，有时候它们叶子会尖尖这样子，但是它还是保持着一个胖胖圆圆的叶子。然后这种的话，这个我这三只浇水的方式不太一样。好啊，我是一样，我可能会一年四季会改变方式的原因在于，就是说现在是夏天啊，我大部分种银枝软的话，我一样会秉持差不多是一个礼拜浇湿不浇透，就是不要浇到水漏出来。像旁边这几个也都是啊，我等一下个别就是讲这个，就是我都大部分都浇湿而已，不浇透啊。然后我会在一个礼拜浇一次。一样有遮网啊，可是说我会在入冬，就是晚上会降温完之后，这个的话是天章的开始的生长季的时候，我就会变成就是一样会变成提早，在我的环境我可能是5天就浇一次了，可是说我会达到全浇透的现象，就是全透这样子，哎，啊，这是银枝软种的方式，好，大家可以去说去试试看，好啊，然后就是说绿苦跟红苦，那其。这两个养的方式其实是我都是一模模一样样，跟前面的一枝软，哦，大同小异，哦啊，我们在夏天的时候，我们一样秉持一个礼拜浇湿不浇透，光的话尽量就是说建议都是遮网，哦，的状态，哦，就是说我们会秉持让叶子就是微微胖的这样子就好，不要让它达到最胖的阶段，因为有时候到最胖的阶段，它很容易就是说变成水分太多，你散发速度太慢，很容易就会败根了。所以我们就是尽量保持这样讲啊，入冬哦，入冬完就是晚上会降温完之后，其实说我就会变成，5天全浇透一次，哎，这样子的水分。但是说哦，讲到后面的时候，我们在讲他们的介质，我的天章的介质，其实是说我现在都是混在一起，就是说大概就是82，哦，82就是说颗粒8。啊，培养土二啊，那我们就是做一个混浊的动作，混好土之后，对不对？我们就下去种这些啊，然后接下来看你要不要铺那个面而已。好啊，我们就是这样子下去种植天章类。好啊，然后我们的建议就是说，你光就是把它遮好，哦，不要去说去做直晒动作，或者是说光照实在太强的，哦，或者是光照实在太强，哦。因为你直晒的话，毕竟很多天章他们都是会受不了，哦，我们就是说光控制好，然后水分控制好，就是说在夏天的时候就很好去度夏。其实天章其实在夏天不容易去死掉，哦，啊，只是说你，它其实就只是说怕呢，就是说你们在夏天的时候水分给的太多，或者说环境太过闷热，哦，就是说哦，它的热感。不通风太严重之后，它的根马上就烧掉，它直接就萎缩掉了。好，哦，这对于天章很快就是最怕的就是这种环境。好，你只要就是说克服这些环境完之后，你接下来天章就会很好养了。好，哦，要我们配土就是现在都是差不多介质8哦，颗粒2哦，下去种天章。好，哦，啊，如果就是说如果应该像景天一样配到。那个73的话，其实也是可以的，哦，啊，你就只是说，我们都要注重我们自己的，最重要是注重自己的环境，哦，自己环境有没有达到很通风，哦，这个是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的，啊，如果就是说你的环境已经就是说都已经确定了，哦，你已经知道你的环境是通风，你配怎样的介质其实都是可以的，哎，然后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天章的话就是秉持我们就是一个礼拜浇一次。然后入冬完之后，接下来就是依自己家里的状况哦，下去调配你的浇水的时间。好，哦，啊，我们就是说你要一个礼拜一次，或者是变5天一次水。
啊，这样都可以。但是我希望就是说，入冬接下来就是说，他们的成长季的时候，我们的水一定要是做一个浇透的动作，这样子他们的根系会活化的非常的好。哦 ，OK， 啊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说，有喜欢影片记得按赞、分享，好、哦，分享给所有人知道。啊，接下来我继续会努力再找时间开始拍影片给大家知道，可以了吧 ？OK， 啊，顾女儿，拜拜。